喜道公子演播，三十刻度工作室精心制作的搞笑修真有声剧《诸天记》，作者庄碧凡。第二十集，这一道白色金气完全不受自己控制，一旦在丹田当中发难，只怕要不了两下就会在自己丹田当中戳出几个窟窿，到了那个时候，自己就算愿意打碎根基重来，恐怕也没有那个机会了。仓促之间，林飞也不敢怠慢，强忍着五脏六腑都裂开的痛苦，强行调动全身真元，阻住那道白色金气，不让他有钻入丹田的机会。还好林飞那位前任根基打得扎实，虽然只是筑基境界的真元，但是也被修炼得浑厚无比，居然硬是挡住了白色金气入侵。不过林飞也知道这并非长久之计，自己强行调动真元也不过与那道白色金气僵持一时半刻，可能还能僵持，但是时间一久，自己肯定会真元枯竭。一时之间，林飞不由暗暗叫苦，真元一点一点地被消耗掉，那道白色真元距离丹田越来越近，豆大的汗珠不断从林飞额头上滴落下来。林飞知道自己已经快要支持不住了，最多再有十几个呼吸，自己好不容易调动起来的真元就会被那道白色金气洞穿，到了那个时候，等待自己的恐怕就是生死道消的结局。等等，金气，对了，赌不如输啊。就在金气快要洞穿真元的时候，林飞脑海当中突然灵光一闪，好像明白问题出在什么地方了。这个时候已经没有时间去给林飞犹豫了，只见他猛然拿起自己的剑，之前用来挖坑，剑上沾染了不少泥土，但是林飞已经顾不上这么多了，剑刚一入手，诸天浮屠就运转起来，仅仅几个呼吸之后，一把金刚铸成的长剑就被诸天浮屠炼化成一道金气。林飞张口一吸，这一道金气就吸入腹中。比起天生一道先天禁制的太乙精金，林飞这把剑不过是凡铁，被诸天浮屠炼化成为一道金气之后，远没有那道白色金气那么难以控制。不过片刻之间，这道金气就被化入真元当中，然后林飞就突然发现自己体内的真元出现了一种奇异的变化。原本因为修炼万剑诀，自己体内的真元呈现出一种浑厚的白色，但是随着这一道金气化入真元，这种浑厚的白色当中竟是多出了一丝丝金色，这是真元不纯的征兆。但是林飞却是不禁反喜，因为林飞分明发现随着真元当中多出的这一丝丝金色，那道原本无法控制的白色金气居然渐渐变得驯服起来。林飞欣喜之下，连忙将身上所有五金之物全都拿出来用诸天浮屠炼化，随着一件件五金之物化作灰烬，林飞真元当中的一丝丝金色也越来越多，越来越浓，到了最后，林飞体内的真元已是尽数染上了一层金色。到了这个时候，林飞才猛地放开对那一道白色金气的镇压，果然没有了真元镇压之后，那一道白色金气却并不再试图侵入丹田，而是如同一条游鱼一般在染上金色的真元当中来回游动，欢快而又惬意。啊，我明白了。这个时候林飞终于明白问题出在什么地方了。没错，自己当初与姬长老讨论的那条路确实没什么问题，但是不管是自己还是姬长老好像都忘记了一件事情，那就是修士终究不是法宝，真元与金气互相冲突，除非其中一方具有压倒性的优势，
不然的话，真元压制的越厉害，金气就反抗的越凶猛，而这种反抗到了最后就会变成捣毁真元的源头，也就是丹田。最好的办法呢，就是像林飞刚才那样，以诸天浮屠炼化凡铁，一点一点地往真元当中渗入金气，量变引发质变，将真元性质逐渐转化，才能最终驯服先天金气。果然是赌不如输啊。有了这层明雾之后，林飞再无顾忌，开始全力调动染上一层金色的真元。在那一道白色金气上面，铭刻下第一个万剑诀的符篆。一个时辰之后，第一个符篆完成。随着这第一个符篆铭刻上去，那道一直在四处游走的白色金气仿佛突然变得安静了许多。有戏。这个变化让林飞多了几分信心，一鼓作气开始了第二个符篆的铭刻。第二个之后是第三个，第三个之后是第四个。一个月后，林飞终于睁开眼睛，万剑诀108个符篆已经一一铭刻在那道白色金气之上，而那道白色金气也终于被林飞转化为自身的一道太乙剑气。随着这一道太乙剑气生成，诸天浮屠祭炼的法宝之躯也随之生出18条禁制，成就阴符法器的同时，也让林飞突破了桎梏已久的筑基境界，真元冲开生死桥，内外天地相交，一呼一吸之间，吐纳的天地元气胜过往日百倍。林飞虽是两世为人，但也是直到今日才终于跻身养元之列，得享数百年寿元。看来这条路是可以走走的。一直到这个时候，林飞才算松了一口气，能够贯穿生死桥生出内天地，也就意味着自己以诸天浮屠祭炼自身的办法是真正可行的。接下来自己只要耐心打磨，等待真元九转，自身可以踏入命魂之境。不过在这之前呢，自己必须准备好第二块先天之金，因为只有先天之金和先天神铁才能在诸天浮屠的祭炼之下，将一条先天禁制演化为九条后天禁制。若是没有这九条后天禁制，就算自己真元九转，也无法将法宝之躯推向27条禁制，成就阳符法器之身。那个时候命魂之境什么的自然也就无从谈起了，这才是法宝之躯最大的桎梏。九大先天之金，18种先天神铁，均是可遇而不可求，就算以林飞博古通今的见识，也不知道从什么地方再去找第二块去。现在唯一能够指望的，也只能是老头留下的问剑宗七大秘库了。凭借着问剑宗当年雄霸罗浮世界的势力，七大秘库当中多半藏有一些先天之物，至于是不是先天之金和先天神铁，那就只能看运气了。又是一个月过去，林飞将太乙剑气打磨得通明剔透，自身的真元也完成了一转，彻底稳固了养元境界，这才将两块裂开的咒光盘装进口袋，一手握着剑，一手持着灯，走出了那座神鬼莫测的墓园。赤阳琉璃火的照耀下，四周的玄冰阴煞纷纷消散。林飞从冰崖之下走出，沿着阴河顺流而下，却发现这一路上安静的有些异常。就这么一路走到鹰嘴崖，抬头看见天空当中雷霆涌动，原本冲天的妖气消散一空，林飞这才彻底放下心来。看来是有人重新加固了风阵。两个时辰之后，林飞重新回到玄冰洞，迎接林飞的还是苏元。此时这位苏师弟也不知道遇到什么事了，正像热锅上的蚂蚁一样来回乱转，
一直到看到林飞身影出现在玄冰洞的时候，才猛地松了口气，带着一脸喜色迎了上来。哎，林师兄，你可算是回来了，你要再不回来，我只能去银河找你了。有事儿？林飞有些好奇。本集播讲完毕，如果喜欢本书，请关注喜道公子，订阅诸天记，喜马拉雅铁三角，用声音让生活更精彩。